公元127年，北宋奸臣当道，金邦女真国扫南大元帅金兀术入侵中原，势如破竹，吞噬了北宋朝廷。南宋元帅岳飞精忠报国，领兵抗战，扭转了宋军长期被动挨打局面。正值大好形势，金兀术再次五路进兵南下，杜充陷了长江，金陵失守，宋高宗君臣八人逃出，岳元帅拼死保驾，被困牛头山。近70万大军潮水般涌来，把牛头山水泄不通的团团围住。宋军几次交战未分胜负，形成了困守的僵持局面。牛头山告急，消息传遍了中原，震动着岳家庄。山未成，又生一计，决定派二太子金旦子偷袭岳家庄，直取岳母，逼岳帅投降。我们影片的故事就从这里开始。奶奶和母亲，你要好生照应。大公子，快走吧，晚了就走不成了。嗯。等我立了战功，再来带你们出去。嗯。你们怎么也来了？只许你去牛头山给大家助阵吗？哎呀，你们还小呢，你只比我大一岁。二哥，你小点声去。哎，你心眼里啊只有大哥。大哥，带我们一块去吧，一个好汉三个帮，一个篱笆三根桩呢。三弟，你劝劝他们吧。大哥，你每天带着我们习文练武，为的是精忠报国，如今爹爹和圣上被金兵围困在牛头山，谁心里不是窝着一团火？没说的，要去呀，大家一块儿去。要不你也走不了，大家都走了，奶奶和母亲谁来孝敬？还有老五岳镇吗？
中原无人，大哥，再不答应，我回去叫奶奶了。大公子，太夫人来了。太夫人，您可慢点，再慢，他们就飞了。启禀殿下，前面有一宋仪小将军向我们奔来，抓住杀了。慢，问清楚了再说。将军，上哪儿去啊？啊，我们是秦王兵马，圣上差我们去岳家庄，去探望岳老夫人。啊，咱们正好是同路。你是谁？俺是岳元帅帐前大将军牛皋之子牛通。敢是你们听了你牛爷爷的名字，啊、都害怕了吧？是牛将军之子，失敬了。啊，甭客气，甭客气。好了，我们军务在身，该走了。哎，站住！俺牛爷爷跑了一身大汗，就是为了要和你们结拜而行，你们怎么先走了？站住！二哥，二哥，他与岳家有世交，是有他一道不更好吗？哎，这个小老弟，哎、说的还像话啊！殿下，牛公子可是个实心眼的人呐、啊。嗯。好吧，一同走吧。好，这才够意思啊。哎，又白闹了一晚上。嗯，奶奶也真是，咱们的本领也够大的了，应该想个办法让奶奶信任咱。在奶奶眼里啊，咱们永远是娃娃。哎，你倒消闲。反正你们能走我也能走。还是老四宽心。宽心没良心，忘了爹爹在牛头山危在旦夕。嗯，有了那么多的劲头，不如拿出真本领给奶奶瞧瞧。哎，四哥说的对，要有真本领。牛通，你去岳家庄干嘛？俺娘让俺去向岳云哥哥多学点本领，好从军杀敌。说你这黑不溜秋的也想上阵。嗯，黑怎么了？俺爹比俺还黑，可金兵见了他呀就吓破了魂。啊你去哪儿？俺去方便一下。
我的奶娘是个宋朝人，是她用歌声给我描述了她事业思念的故土和家乡。歌子里含有泥土的芬芳和她最喜爱的小百合花的清香。后来他的歌声停了，手里却握着当年在故乡采的百合花，默默的默默的呢喃而死。寂寞要离开我，我爱你的心在芬芳，离开我，我爱你的洁白芬芳，我爱你的洁白芬芳，我爱你的洁白芬咱们真是宋军呢。哎，你想什么？你打了什么？等抓住了岳家老小，上面赏赐下来，好吃好喝有的是。听说岳家小将个个武艺高强，二殿下有万夫不挡之勇，三公主武艺高强，轻点，当心牛高的小崽子惊艳了。哈，那个傻小子被人卖了还不值价呢。你这是干啥嘛？俺躲在这儿只不过是看看俺带的银钱丢了没有。银钱在哪儿？在靴子里面。取出来。你真不要脸。好好，俺给你还不行吗？哎，你来帮个忙嘛。好。
金兀术围困牛头山，久攻不下，韩密斯军士就献了一计。他说岳元帅是个孝子，只要配置轻骑偷袭岳家庄，抓住岳飞的母亲，毒发他不投降，金兀术就派我们来了。那个小杂种是谁？大太子张翰的二殿下金蛋子啊。那个小妖精呢？三公主阴灵子。去你姥姥！岳家庄，
五公子，有人偷马。俺的前几天丢的。你这人不但皮黑而且皮厚。你敢骂我，惹起小爷爷的火，把你们两个都捏成冰蛋的。哎，你要是能赢了我，这马你挑一匹。当真？当真。你可不许哭啊。哭哭小狗。走走走走。来过来。小子属人的还是属狗的？你能偷马，我就不能咬你。爸爸爸，今天小爷爷没功夫跟你计较，这马俺该牵走了。哎，等等，你还没赢我呢。去你的吧。哎，别动。你是找挨打怎么的？你敢。宁可站着死，不可跪着生。好姐姐，要杀要剐都有你，先让俺去岳家庄报个信儿吧。到底是谁？实话告你说吧，俺乃是岳元帅帐前大将牛皋之子牛通。啊，你是牛公子啊，多有得罪。我是岳府丫头翠凤。刚才啊，是五公子岳震，大公子岳云也在这儿呢。牛公子，你怎么干起偷马的勾当来了？金兀术派兵到岳家庄来了。殿下，我们到了汤阴仙界。二哥，牛通逃走岳家庄，恐有防范，咱们更要谨慎。殿下，三公主所见即是，是否先派人打探一下？岳家庄的青壮年都已从军入伍，只剩下一些老弱妇孺，短时间里能有多大防范？咱们更应抢时间打他个措手不及。张将军，你马上派一个小队先到岳家庄北边截断后路，配合咱们南北夹击。是，走。其余的直奔岳家庄。
金兵一定会分出一支人马去监视城里官军，剩下的最多不过200骑，咱们完全可以对付。大公子，是不是把庄内的老弱妇孺先送过黄河去？大家看着，纵容好，没有后顾之忧，咱们好杀个痛快。我听分派，怎么着都行。等于没说，送走谁都行，反正我不走。对对，俺俩一块干。三弟，你看呢？我要是金蛋子，一定先派兵截断后路，南北夹击。我同意三弟的见解，退路已经没有了，不如坚守弹垣。张英，你马上到襄州城里向官军求救。哎，咱们分分工，岳安大白带家将守宅护院，我和岳林、岳震、牛通兄弟带娃娃兵从正面迎击敌人。大哥，我要当先锋。你和三弟阻截从北面抄后路的敌人。嗯，大哥别争了，你的担子已经不轻了，只能给你一小队娃娃兵，而且要坚持到我们把正面的敌人击退之后才能支援你们。嗨，有我一个足够了。二弟，来者不善，善者不来，万万不可轻敌呀。大公子，庄外的庄民已集合完毕了，请大公子点兵。好。你来了。我们也来了。我们来了。过来，谢谢谢谢。大哥，我们俩也带了一支队伍。孩子们，奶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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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云儿，喝了这杯壮行酒。牛通哥哥，金兵怎么还不来啊？俺牛通在这儿，他们害怕了呗。大哥，要是从这山丘后埋伏一支人马，到时候斜刺里杀出来，管叫金兵屁滚尿流。嗯，好主意。岳林，你带一个小队去。哎，走。连个影子都没有。嗯，别急嘛，走看看去。嗯，我看都是你这个书呆子瞎胡猜。Thank you.
白将聪明，本殿大锤下不打无名之辈，先报个假名，打赢了再报真名。男子汉理应光明磊落。我乃是宋元帅岳飞之子岳云，你是何人？我乃金邦大太子詹翰的二殿下金旦子，奉命前来捉拿岳飞家小，还不快快下马受绑，免你死。岳家没有贪生怕死之辈，若要逞凶，先问问我们手中的家伙。哼，岳云，你休想逞强，尔等俱是一般乳臭未干的娃娃，何苦要做刀下冤鬼？休出狂言，有本领咱们一个对一个好好的比试比试。谁先出阵？殿下，让我先教训教训这百毛头小子。我乃金邦大将军张兆奴，谁先送死？让俺先会会他。是。收拾这颗小土豆。金蛋子，你手下怎么尽是些笨蛋子，还没开打就下掉了马。谁再来？我来上。她是个女的，女的。我乃金邦大太子膝下的银铃公主，真漂亮。大哥，把她抓来，给牛童哥哥做老婆。去你！小将军，失礼了。来了。二哥，更挂悬殊，旨意坚守啊！你怎么长了个兔子胆？大哥也是让我们坚守，大哥不在，我说了算。Thank you.
这小子是假扮，想引咱们上钩。哼，撤。神机妙算，给我上！四公子发怒了，将军，你总该认输了吧？暗箭伤人，你算什么英雄？那你说，怎么比才能分个输赢高低呢？君子比武，要擂鼓鸣号，鸣枪鸣刀，十八般武艺，我都可以与你比试。好，姑娘今天就让你一招。请公主还是把我绑上吧。怎么了？你要杀就杀，要砍就砍，我堂堂个男子汉，岂能让你一个小女子让招？那好，就算我错了，咱们谁也别让谁，今天就来比试比试。失礼了。嘿、啊、嘿嘿嘿嘿嘿嘿兵家常事，还是不服？杀吧，少废话。杀，我向来敬重你啊，不是你父帅。好好好。
不必懊恼，胜败乃兵家常事。以我看，这帮娃娃兵出战获胜，必定骄纵。你怎么喝这么多酒啊？打了胜仗，公子高兴，我也高兴啊。万一今天要出息怎么办？你去抓一位母亲，要活的。我去对付岳云，三妹去抓那个黑探头，其余的通通杀了。要来偷袭，等你多时了。快给哥哥解开绑绳吧，
哎呦！牛头哥哥，你怎么穿开裆裤了？金币抓走了，什么？走！哎，四公子，不能走，这个家道是通往老夫人后院的要道，先救武帝要紧。走！嗨！哎！哈！道强失手，金兵已经摸到后院来了。赶快告诉朱公子，后院吃紧。是。
听说你们狼主想要我这老太婆去做人质。好啊，来吧，今天就让你们把我这年迈人的尸骨拿回去报功交账吧。慢着，找我的。奶奶，我来了。殿下，三妹呢？三公主，她被俘了。啊！你说什么？三公主被抓走了。哎，传令出兵。殿下，月下小五被咱们抓来了，月云必定前来追击，咱们不如将计就计啊，殿下。大哥，不能再犹豫了。公子，金兵虎狼成性，去晚了只怕吴公子。三弟，你看，只怕金蛋子会利用咱们救小五子心切设下埋伏。大哥，小不忍则乱大谋啊。你们还有一点手足之情吗？不能意气用事。你铁石心肠。牛童兄弟，我比你更喜爱武帝。喜爱个屁。奶奶，
小五子是您的心头之肉，快叫岳云哥哥下令救他去吧。牛公子，明儿不以骨肉情轻举妄动是对的。奶奶，小五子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俺牛通也不活了。奶奶，听说你不让众兄弟去救小五。奶奶，你只顾自己的安危，连手足之情都不要了。奶奶，金兵是为了抓人质，估计一时还不会加害武帝，我们可以另行设法营救。诡辩，你如此狠心，万一小五子有个好歹，我看你如何交账。可如果中了金蛋子的计，全家老小尽献敌手，那我更交不了账。大胆，奶奶面前也敢顶嘴。奶奶，你怎么责罚我都可以，冒险出击还是不行。云儿，你做的对。奶奶，奶奶是考考你。奶奶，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牛通带人救武帝去了。服从还不行吗？撤！哎，殿下，奉大郎主之命，三位太子和张将军之子已经启程前来助战。他们来了，他们到底是些什么人？其中三个是金蛋子的堂兄弟，金帮大太子，号称流星王，使得一手好流星锤。俗话说，巧打流星，流星锤变化多端，出锤多是出其不意，难以提防。三太子有着一手好棍招，下棍勇猛，重如千钧，猛扫一片，大抡大劈，猛不可挡。金帮四太子生性粗野，从小出家在一个隐名和尚身边，练就了一个金刚头罗汉拳，头头十练，拳道十岁，号称金刚罗汉僧。张兆奴之子生性刁钻，练就一手鹰爪奇功，飞斧如闪，利爪如尖刀，彪悍残忍，号称张雕鹰。
什么？俺要杀了那个小妖精，给小五子报仇。哎，不行，太夫人要我好生照应他。他伤了俺，又抓走了小五子，还不该杀？那你去问太夫人。俺看你是个小奸臣。你骂我？就骂你奸臣，奸臣。怎么了？太夫人，他要杀银铃公主。你又胡闹。俺不杀他不解气。咱岳家军是仁义之士，对俘虏不杀不辱。三公主，我奶奶来看你来了。坐吧，去。眼下说什么你都不相信，快收拾一下，我们放你回去。孩子，我也是有子孙的人，还能哄骗你吗？快收拾一下，准备回去吧。我们岳家人向来说话算话，马上送你回去。我是个有罪的人，你还是个孩子呢，有什么罪呀？刘通，你知道吗？要放小妖精走。知道了。哎呦哎呦，你大概忘了这是谁打的了吧？忘了就是王八蛋。奶奶和大哥要放，我有什么办法？哎，我跟你说，待会儿啊，板凳上怎么样？行。我一定要哥哥放回五公子。你们本是少年朋友，不该这般仇杀。有朝一日征战停息，您公主再到寒舍做客。这是公主的马和长鞭，请收下。公主，给。奶奶，我银铃子永不与你们为敌。好，你们要干什么？我们要给小五子报仇。你们岳家就这样守静怡吗？少废话，你今天走不了了。我已起过誓，不与你们为敌。你们杀吧，我绝不还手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我们送他。对，俺怕他一个人路上不安宁。哦，大公子，他们是来送我的。我就知道他们跑到这儿来。好吧，你们先回去，我送公主一程。
公主，一路保重。我永远忘不了你和你们岳家。不投降，俺爹没教过这两个字。好，我现在用鞭子来教你。我要皱眉头就不信岳。好，说不说？你吓唬谁呀？大爷去。是是。给他送点吃的，不许怠慢。是。有骨气。我就敬佩有骨气的人，一个小娃娃都这样，难怪岳家军锐不可挡啊。殿下，三公主回来了。三妹。你怎么回来的？他们把我放回来的。放了你？嗯。二哥，岳家老太太和岳家公子都是仁义之人的。哼，你投降了？没有，我只答应放回岳家五公子。你给金帮丢脸？不，不是的。我们不应该伤害岳家老小。二哥，放回五公子吗？不，不能放。有事吗？来救岳镇的。公子快走吧。公主，那你呢？别管我。Thank you.
家庄是拿不下了，现在又惊动了官军，公主既然回来了，不如及早出兵，带岳家小五回去复命。只好这样了。报！殿下，有人把岳家小五放跑了。嗯，岳家兄弟都到了，来了更好，一起杀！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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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谢谢公主相助。我二哥的大队人马马上杀到，你们快走吧。那你呢？我来掩护。快走，快走吧。